我被老娘的自己分配男友了，和男友做的事还剩下自己的过山车、蹦极，换一个吧、那就露营吧。琪琪真体贴呀、刚救了一只兔兔，暖阳你看、你怎么连只兔子都怕呀？我怕兔子但不怕你。我没钱，可以打个五折。哎呦，碰瓷儿的吧，别管，快走。奶奶您没事吧？谢谢你啊小姑娘。奶奶路上小心。琪琪还真是胆大，你就不担心自己被骗吗？我相信好人总比坏人多，这段时间玩得好开心，希望你以后一直开心，只要你一直在我身边就好呀。你要干嘛？琪琪，男友合约只有一个月，我该走了，再见。妈妈，看看东西。妈，我同意相亲了。你好。